你现在不在炊事班了？没有，只是帮忙而已。帮忙会比出任务还重要？没道理。在我印象里，安队向来是对事不对人。听说你还是你们新兵队里的业务尖子啊！如果我是你们急救项目的主考官，你是绝对不会通过的。错了，全部错了！你这样会把病人弄死的。你感受一下，你感受到了吗？你们医生说话都这么刻薄吗？用客观来形容会更确切一些。办理手续就在大厅，我就不多陪了，先走了。打警示！前面的车让一下，前面的车让一下。8193，8193，动起来！车主在不在？麻烦你让一下，麻烦你让一下。这怎么回事？这车是谁的？8193的车主是谁？8193的车主是谁啊？怎么这么停车啊？行了，别怪我。谁呀？来，来，往前，好，往前，打直打直，好好好。你们干什么？干嘛砸我车？这车挡路了。那是车主来了。哎，我这办事马上就回来，他挡路了。你不能砸我车啊！我们在执行任务，在出警。那个车主太过分了，明明就是他的错。谁呀？赶紧走了。啊，你谁呀？你领导谁呀？谁让你领导啊？我就是领导。我问你，你这车怎么可以停在大马路上？你影响我公务。我砸你的车，那还算好的呢。哟，你挺横的是吧？砸了车你还有理啊？怎么着？想打人啊？别以为你当兵的我就不敢收拾你。要怎么收拾？听着，我是3大队8中队的，我叫李勇，有什么事找我，听见没有？混蛋！好，你仗着人多欺负人是吧？我告诉你们，这事儿没完，报警！哎呦，这消防队怎么还不来呀？不能进去啊！哎呀，再不来我就烧光了！让我过，别拉着我，危险！哎呀，我的家呀，全没了！哎呀1班左侧，2班右侧。我说你们怎么才来呀？我报警报了半天了，我家里都快被烧光了。你家里面还有没有人呢？人倒是没有，我东西怎么办？现在才来，怎么回事啊？给我拿装备，准备进攻。丁子龙、张志刚到，程宝、2宝。他是谁？他连理都不理我，他这什么态度啊？不是大爷，我跟你说，你们这些人工作效率太低了，完全不管我们老百姓的死活。我什么时候报的警？
哎呀，我早就报了警了，你们现在才来，国家养你们是干什么吃的？大爷，那您说这话就不对了。路上啥情况，您又不是不知道，那俺们咋整啊？啊！你们来晚了，你还有理了？现在，大爷，啥理由啊？那事实就这样，俺们咋整啊？哎，算我老头子腿脚好，我跑得快，我跑出来了。我要是还在那屋里等你们来救援，我老头子我早就被烧死了。哎，我的东西啊，我的家产，哎，大爷，我的东西啊，你们就别拦着我了。大爷，请你理解我们的工作。我理解你的工作，谁理解我呀？来，大爷，您过来，来，站在这儿啊！你听我说，一会儿上面小心掉下来东西，回头别砸着你，这儿安全，听见了吗？哎呦，我的东西啊，这。进！沈阳，去把窗户打开。沈阳，怎么回事？沈阳。哎呀，都没了！行了啊，这还好，咱没事就行了。是啊，消防队来的真及时，不然我们家就完蛋了。及时？及时个屁呀！我家都被烧光了！哎呀，彻底完了！你干啥去？你干啥去？你干啥去？小伙子，你干什么？我上去拿我的东西，怎么了？不是那啥，没清理完，你上去干啥呀？哎呀，我的钱还在上面呀，小爷爷！我钱在上面也不能上去，钱算啥呀？你上去有危险，你知道吗？不行，我不放心，我的家里都被你们翻了个遍，万一你们中间有手脚不干净的，拿了我的钱，偷了东西怎么办？怎么了？那上面那啥啊？哎呀，这年月呀，人心隔肚皮，外表看得清，说不一定的。我上去我。哎，大爷，你不能上去，别去！怎么回事？大爷他非得上去，说那啥钱都在上面，还说啊，对呀，俺都不好意思说。是啊，你们这下面的人那偷不到，想偷都偷不到。上面的人呢？你能保证吗？我们老百姓啊，咱点钱多不容易啊！大爷，您就把这心啊放在肚子里边，您那点钱啊，我们消防队员都不惦记着。来2包。哎呀，干嘛？干嘛抓我？你们要负责的。来，你先上去啊，等火灭了再把您放下来。坐了啊，大爷。火还没救完呢，千万别出来，否则啊，告您妨碍公务。安队，有烟头。大爷，你救你的火吧！大爷，哎呀，子龙哥给他溜走了，咋办啊？由他去吧。那上面收拾的差不多了吧？不是，快点吧。完了完了，都烧成焦炭了，这。哎，
谁让你进来的？哎呦，干什么呢？哎，我的钱，我的钱呢？哎呀，这都烧成灰了，成灰了，这还有什么用啊？我一辈子的积蓄呀，全都被你们早来多好啊！早来了就没事了。你要是不在床上抽烟呢，不就没事了吗？钱没了呀，你命还在；要是命没了，要钱干啥呀？您呢，听我一句，以后您的积蓄存银行，别搁在房里，啊。哎呀，惨了！我们是鳏寡老人呐，我们还活不活命啊？这房子没了，钱也烧光了，你们这救的是什么火呀？你们再放一把火，把我老头子烧干净算了，火葬啊！我们是鳏寡老人，要喝西北风啦，棺材板钱都没有了，怎么活呀？棺材板钱都没了，全完了，什么都没了，什么都没了。出勤路上被人堵着，好不容易到了，却怪我们去得慢，甚至还会怀疑我们手脚不干净。这消防员当的真窝囊。我是一名消防兵，消防兵，消防兵。我有许多小秘密，小秘密，小秘密。我有许多的小秘密，我就不告诉你，就不告诉你，就不告诉你呀。程鹏，他们三个怎么了？是啊，垂头丧气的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梅远，问问去。哎，我来问问。哟，聋子，出什么任务了今天？没事，还不就那样吗？火警。啊。哟，刚哥呀，二宝，平时你们出完任务回来特别兴高采烈，今天怎么怂了？废话真多。咦，二宝，说来听听，说来听听啊！啊，哎，梅阳哥，俺跟你说吧，俺今天都快气死了。俺平时出任务那个路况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，结果今天比以前还堵。那队长就说俺们走一小路，走近道，就快点呗。结果小路里面又有车把俺们堵得死死的。那队长就说你们去把那车推开，推开以后，俺们到了以后，老头就说要我们消防兵干嘛？火都自己灭了。我们是鳏寡老人，还活不活命了？你看，这房子没有了，钱也烧光了，你们还救的什么火呀？二宝啊，你是最近发财装大款呢，还是怎么着？你把这钱给人家，你怎么办呢？不是，也没全部，俺把俺大部分的钱都藏小妹那儿。咦，小妹呀，幸亏小妹，要不是小妹啊，你的钱岂不是都给人家？哎，那么现在当个消防兵啊，难，整天水里来火里去的，还遇到这种麻烦。哎呀，可不是嘛！现在的消防兵怎么能好当呢？还得厕所里来，厕所里去的，是吧？还得受安队的气。哼！哎，哟，兵王啊！哎，我告诉你，罚我的不是安队，是刘指导。啊，另外啊，我再告诉你一件事儿，哎，以后呢，你拉屎啊，给我拉准一点儿，就那个10字，红点点。嗯，梅远，快点干活吧，
要不等会儿安队又该罚你扫厕所了。知道。哼。来啦，你们的面来啦。哎，那边有辣椒，请慢用。妹子，结账啊！啊，这几天呀，看着你来了好几次了。我们生意做得长，靠的就是回头客，一共21块钱，收你20就成。行啊，好，谢谢你啊。谢谢。那我们第一次来的，不是亏了？放心，吃完了保准你也变回头客。啊，谢谢。谢谢啊，小妹啊，快，啊，好，我知道了，我现在就去。小妹，你看，对，小妹，这馆子味道不错，咱们进去尝尝。好，喂，进去尝尝。你今天怎么有空过来看我啊？小妹，那啥，你累不累？累。你有什么好办法？那俺给揉揉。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俺能有啥事儿？俺也有点事儿。我就知道，你刻意跑过来看我，不是你能干的事儿。不是。小妹啊，你能给俺点钱吗？钱？你的钱呢？给你放在身上的不够用啊？够是够了，俺给别人了。给别人了？啊？谁啊？是有什么急事吗？你们宿舍的？小妹，你真好，也没啥事，就是给一个不认识的人了。再说一遍。不是咋了？俺给一个不认识的老爷爷了。江二宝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不是你别着急啊！听俺跟你说，俺今天不是出一个任务吗？然后那老爷爷家里全被烧光了，俺不正好发钱了吗？俺一看他，就想到俺爹，俺就把钱都给他了。都给他了？江二宝，你可真行啊！嫁汉穿衣吃饭，你说俺以后咋指望你啊？不是俺又不是天天给，就那一次。俺不管，反正我做的这些都是为了你着想，你倒好。不是那啥，小妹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人家老爷爷没钱，俺们没钱，俺们赚。他没钱咋办呢？江二宝，你要帮就帮到底吧。小妹，小妹。还没钱了？你再好好回忆一下，究竟是什么事情，让你现在有这样恐高的心理？我们还是按照之前那个方案慢慢来，循序渐进，不要着急。今天就先到这儿吧，我先出去一趟，你好好休息一下啊。回去以后啊，一定要注意休息，放松心情啊。谢谢赵老师。别客气。小小姑娘清早起床，提着裤子上茅房，茅房有人没有办法，只好拉在裤子上。哟，小小姑娘清早起床，提着心理素质够好的呀。哟，哎呀，嘿嘿，我从小心理素质就好。你说你这个人的脸皮到底是有多厚啊？不，上次我还挺内疚的。我怕我说的太重，你一时接受不了，结果你倒好，变本加厉的。我跟你说，程鹏差点半条命都没了，我以后我还敢跟你说话吗？哎，我这不是已经得到相应的惩罚了吗？我也是为了程鹏好啊，就没想到结果不太好。不太好，是太不好了吧？你这一下子，我直接就前功尽弃了。程鹏的心理辅导计划还得重做。你知不知道，程鹏现在比原来更加严重。
您老的好心，真是不敢领教。是，我是没干成过什么事儿，从小到大我就没干成过什么事儿。上学上跑，大学考不上，除了花天酒地、拈花惹草之外，除了纨绔子弟这词儿能配得上我，再没什么词能配得上我了。可有没有人问我，啊，我到底想不想这样？我爸从小到大就把我放到爷爷奶奶那里去，他工作忙顾不上我，我不怪他。但是我妈，她没工作，整天和爷爷奶奶陪着我转，关心我缺不缺吃，缺不缺穿，长大以后就问我缺不缺钱花。可是有没有人问过我，关心过我，到底缺不缺爱？我喜欢什么他们不知道，我想干什么他们也不知道。等到我真的长大了以后，我明白了，我的希望逐渐变成了一种失望。所以我安慰自己，从来没希望过，也就没失望过。所以我一切都不在乎。你小时候这种经历我都能猜得到，但是让我一次把话说完。你上次说我真的把我激怒了，我太久没有想要做什么了。等到我有一天真的想去做什么的时候，我天天在计算机室查资料、查病历，问程鹏的病情。有一点我没有骗过你，我真的看过弗洛伊德的精神病理论。只不过那是为我自己看的。还真是个半吊子。那你跟我说说，你怎么就能想到让他做跳楼机呢？这个叫情境脱敏。情境脱敏的前提要保证安全，这个安全是指人身安全和环境安全。更何况这样的治疗是需要循序渐进的。你这样突然让他受强刺激，没病都被你吓出病来了。是啊，看来我什么事也干不好。不过你这个人呢，有一个优点，嘴贫啊，这倒是没什么危险。你呀，好好的去跟程鹏认个错，然后呢，疏解一下他的情绪，这对他是有帮助的。既然专家都这么说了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哎，事先说好了，如果有什么事儿，你可别赖我啊。麻烦你回避一下。啊？干嘛呀？对不起啊，您请。哦，哎呦，瞧你这乐的呀！这回能成吗？家里给你镶这个亲靠谱吗？靠谱，绝对靠谱！哎，我给你拿。哎呦，不看了，不看了，完了！上回看了就不成，这回不看了，我盼你成，我盼你成。你看一下。哎，不看，不看，不看！你听我说，我们俩可不敢辞教了啊！放下，放下！我们呢，真心的希望你，哎，这次把你这大问题解决了啊！这个事儿之后呢，通知我们，哎，我们喝你喜酒吧。哎，你到时候要是不请我们，我带这帮战士追你们家去啊！这还用说吗？我都想好了，就在吴雪梅那小吃店，到时候大办一场。哪儿？哪儿？吴雪梅小吃店啊。哦，你的喜宴是宵夜标准啊？一人一碗牛肉粉，对付我们呢？嘿，我问问你，如果你这么做，你对得起我们给你包的红包吗？你收得下吗？你不是？那这样吧。我其实就是图一热闹吧，那你也不能这么说呀。行，这样吧，地方你们定，啊？对，这样不就行了吧？是啊，我就报告。哎，进来。新民3村派出所的高警官来了。高警官，那是谁呀？你认识啊？我不认识。我也不认识啊。你认识？
不认识啊？哦，那让他进来吧。是。你好，我是新民3村派出所的，我姓高。3大队8中队安家伟，请坐。好，坐。高警官有事吗？是这样的，昨天我们接到有人报警，报案人说他的车被砸了，而且还差点动起手来，说对方是你们消防8中队的，说一定要让你赔偿。哎，这事儿是我干的。李勇，警官，这车呢是我砸的，其他的事儿呢也是我做的。有什么事儿你冲我说，跟我们安队没关系。是这样的，你也别激动，人我带来了，让他自己说吧。进来吧。警察同志，的确是他推了我一把，但车不是他砸的。嘿，听着啊，推你打你的是我，砸你车的人也是我，跟我们安队没关系。车是他砸的，就是他。我说是我砸的，就是我砸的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哎，端正你的态度啊！你要搞清楚，叫你来是干嘛的。对不起，啊？哟，你说什么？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嘿，来，都坐着说话。高警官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请坐，请坐，二位坐吧，坐下慢慢说。是这样的，昨天我们接到报案以后啊，就对这个事情的前因后果进行了调查。发现起因呢，是他违规占用了消防通道。说实话，这车啊砸的活该。按照这个消防条例呢，拘他个几天都没问题。但是，基于他是初犯，我们对他进行了思想批评教育。他也认识到自己错了。怎么样？昨天没耽误你们什么事儿吧？啊，没有。一个老人家家里着了，人没事，可是家里全烧没了。朋友，你自己换位想想，如果失火的是你家，我们出警遇到了相同的情况，你着急不着急？啊，你着急不着急？那让这些不愉快的事儿都过去吧。这位同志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对我们消防工作的理解和支持。是。甜甜，班长好，哦不，师哥好。别，你还是叫我的名字吧。你喝酒了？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我要喝酒助兴。这种兴奋只是乙醇和二氧化碳相互作用客观造成的，不一定是你主观感受。师哥，有没有人说过你很扫兴啊？乙醇加二氧化碳，也没你扫兴。这个问题没人跟我讨论过啊。行，师哥，你还是不讲话比较可爱。安家伟，怎么了？你不请我吃饭，我自己带东西来，看你还有什么借口？喝酒了是吧？嘿，你喝成这样，看我不告诉你吧。坐。哎呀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今天过18岁生日，我要找你要生日礼物。生日了，
就喝多了，这么丢人。生日礼物有什么了不起？我给你，今儿没准备，日后再补。你知不知道，我已经是大姑娘了啊！我今天已经过18岁生日了，我可以谈恋爱了，我要当你女朋友。你说什么？我再说一遍，我要当你女朋友。甜甜，你今儿喝酒了，你喝多了，而且胡说八道，这要让你爸知道啊！哎，我这可兜不住，你爸可对我有意见了，别再给我瞎胡闹，不许动，就在这儿，好好给我待着啊，哪儿都不许去，一会儿我找人给你送回去。不是，我清醒得很。我说不说？你要是不说，我就当你答应了。我在值班出任务呢，没法跟你瞎胡闹，老实的给我在这待着，啊！你骗谁呢？我没喝多，我从来没进来，我一声铃响都没有听到，哪儿来的任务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可是消防大院长大的。别再说了啊！你再说，我真生气了。说话没分寸，你不是小孩子了，你自己都说了。是吧？大姑娘了，长点心吧，没大没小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好不容易喝了酒，我才鼓起勇气的。安家伟，你要跟我撇清关系啊？行，把酒给我喝了，你喝了，我以后再也不理你了。喝呀！出任务不能喝酒，待着。安家伟，你给我回来！安家伟。甜甜。甜甜，安家伟，不是小孩子了，我可以结婚了。我喜欢你好久了，甜甜，我喜欢你好久了。你干嘛？你干嘛不喜欢我？安家伟，甜甜。什么事儿？田大队的女儿在那儿。赵波。啊，安队。哎，睡了。报告，我实在不知道该把人送哪儿去。先不说这个。甜甜，哎，别傻愣着，赶紧把他抬我办公室去。安队，我这多大的事儿啊！甜甜，走，来，走。我今天已经过18岁生日了，我可以谈恋爱了，我要当你女朋友。你说什么？我再说一遍，我要当你女朋友。你要跟
跟我撇清关系？行，把酒给我喝了，你喝了我以后再也不理你了。怎么办啊？哎呦！咦？安哥，今天的事儿你千万不要跟我爸告状，是我错了，我道歉，真的对不起。不过，我说的话都是真心话。准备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来来，往后退，往后退。来，大家让一下，来看一下有没有漏油。别围观了，好，来让一下，向后，向后。来来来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来来来，向后，向后。快救我！你们快点，快救我出去啊！好痛啊！安队，没发现有漏油。大家都别看了，照着干！走，把群众都带到警戒线外面去。大家退一下，大家都往后啊！大家往后让一下，好吗？大家都往后，动，拿家伙，是。来，大家往后，往后让一下，请往后退啊！来，大家往后。来，谢谢你们的配合，大家请往后。这位同志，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谢谢啊。安队，伤员怎么样？他在里边呢，估计腿断了。你们稍等一会儿，我救出来之后，你们再急救。好。哎，快点儿，东西呢？快呀，快救我！快点，快救我出去！好痛啊，好痛！快点儿！怎么样了？我腿断了，快点！你先别动，啊，先忍耐一会儿，啊。保持距离，大家请保持距离，大家配合一下我们的工作。人没事吧？哎，到底行不行？来，大家往后退，大家保持距离啊！往后。救出来了，怎么那么没用？行不行？我们一定行的，有我们消防队在，没问题的。不要往前挤了，不要往前挤。救人啊你们！二宝，准备扩张钳。是。我不行了！丁子龙，来！你要干什么？你不是出不来吗？给你剪腿。什么？给我截肢！救命啊！我不要！跟你开玩笑的，逗你玩呢啊！我说你这个人啊，这大老爷们的，你说那么多废话干啥呀？忍着点啊！你们行不行啊？啊！别说话了，来。疼死我了！哎呦，疼死了！哎呦，疼死了！哎呦！轻点，轻点，轻点，轻点！轻点，轻点，轻点，轻点！行不行？别叫了，
你忍耐一点，要不然你怎么都出不来，你知道吗？受不了了，快救我出去，快点儿！好疼啊！哎呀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！好痛啊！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。哎，我说你能不能消停一点啊？啊！哎呦，不要你弄了，不要你弄了，快走开，走开！安迪，好像一点都有了。走开，不要你们管了。行了，行，你别打开了。哎呀，来，你把它弄出来。好点。哎呦，别叫了啊！动不了啊，疼！那我给你叫个医生，忍着点啊！叫医生，过来一下，快点！来了！哎呦，子龙，过来帮忙，走！我受不了了！这交给你，那边漏油，我去看诊。哎呦，受不了了！准备好了没有？好了，出枪！是。怎么出来？痛死了！快来人呐！用点麻药给他行吗？太疼了。对，给我打支麻药！我痛死了我！不行，他现在还没有进行检查，不适合用麻药，万一掌握不了剂量，会有危险。听到了吧，大哥，不好意思啊，再忍一下吧。痛死了！哎呦，我忍不住了，快点！张大夫，快呀，你们！让一下，往右一点。什么？给我打支麻药也行啊！快点！快呀！我受不了了！我。用力呼喊，无助哭泣，见了情景，对自己说不要放弃，相信自己就会有转机，虽然不清晰，用双手举起。就一起打开。